我被我的未婚妻当众退了婚，因为她说她爱上了别的男人。人这一辈子可不是只为了口袋里叮当作响的几分钱而活。简宁嗤笑着羞辱我，晃了晃她和身边男人牵在一起的手。如果不是当初你们石家暗中作梗，你以为你能和我订婚？只会用钱羞辱人的小少爷，没了家族，你还有什么用？我看着她明媚漂亮的大眼睛，矫健的心情慢慢平复。既然如此，保安，把这个跟我没什么关系的女人从我家丢出去。炮灰男配觉醒记忆第一步，远离拿着自己当跳板的吸血女主。和简宁牵手的男人黑了脸，他坐在轮椅上，闲着的手指缓缓敲击着轮椅上的金属扶手，彰显他此时不耐的心情。如果站在他们面前的是为了简宁和家里闹翻的时刻，兴许还会怕上几分。但可惜，现在我不是。我微笑着让人将轮椅上的薄退也请了出去。真不知道我之前是个什么品种的恋爱脑。书里的我即使被当众羞辱，还要给简宁找台阶，笑脸陪人。现在想想，好像得了失心疯，真是晦气。宴会上经历了那么一遭，没人再敢多触我的眉头。遇见简宁之前，我就是做天做地的魂不吝头头。我妈死得早，我是我家独苗苗。我爸对我可谓是捧在手里怕摔了，含在嘴里怕化了。如果不是突兀的出现在我脑海里的记忆和在我身上发生过的，我甚至都不记得的大事小事相吻合。我无论如何都不会相信，我的家庭，我的人生，都只是被笔墨勾勒出来，给女主简宁前行道路上添砖加瓦的基石。我将车子停在了公寓楼下的车库，缓缓揉了揉额角。书里的剧情描写，我只出现了没几同，甚至让人都没有记住的欲望。我是一个盛气凌人、欺软怕硬、好坏不分的顶级恋爱脑。对简宁一见钟情后，求着我爸和他家定下婚约。我花我的钱给他买珠宝首饰，用我的面子帮他累积人脉。我为了他和家族决裂，在依附我的人面前大肆宣扬我对他的爱，又在我惹不起的人面前不敢对他随意唐突。人性的缺点好像都集中在了我身上，用以衬托主角们的美好。到最后，简宁凭借自己出色的能力和雄厚的人脉，走上了人生与事业的巅峰。而我和我的家庭早就没落，我甚至因为追逐他的脚步，没去看我病重老父亲最后一眼，真是让人唏嘘的一生。我晃着手里的车钥匙，缓缓往前走去。如果我不想走被安排好的路呢？结局是不是就会发生改变？还没等我想出结果，忽然发现家门口处好像站着一个男人。男人神情惫懒，手指间夹着一支半明半灭的香烟。他抬头看见了我，薄唇吐出云雾，隐隐绰绰的遮住了他棱角分明的面容。整个人笼罩在夜色昏暗的光下，显得慵懒又恣意。我连忙调整吊儿郎当的步伐，默默低头走近，唯唯诺诺的喊了声哥。楚静按灭了烟，没有说话，只抬头示意我开门。要说这世界上我最怕、最不想见的人，楚静排第二，就没人敢排第一。他是我爸的养子，是骨子里都带着狠劲的狼。我对公司事务一窍不通，整日最爱醉生梦死，为了我以后能肆无忌惮的玩乐人间，我爸为我养了楚静，但我真的非常怕他。楚静靠坐在颜色温暖的沙发上，微长的黑色风衣被他随意丢在角落，量身定做的黑色西服勾勒出他的绝佳身姿。我知道他讨厌我，他也知道我讨厌他。简家那边你怎么想的？他没提驳退，我猜测应该是动用关系和钱处理好了那边。驳退可是书中记载的正经男主，即使简宁蓝颜众多，依然没人能动摇他的位置。他的身份和地位也是简宁众多追求者中最高最有档次的一个。只可惜现在一切都处于刚刚开始的阶段，简宁没有大放光彩引人注目，驳退也还没有正式接管博家产业，他们对于现在的我来说都不值一提。我坐在楚静身边，手规矩的放在了膝盖上。
没什么想法了。楚静勾起了嘴角，那微弯的弧度怎么看怎么伟人。我听我的狐朋狗友说过，楚静这人有多么阴狠。曾经有人嘲笑他是石家的狗，最后那人跪在地上，边颤颤巍巍的以膝前行，边大声哆嗦的喊着自己是狗，直到血肉模糊，惨叫着昏倒。楚静他是睚眦必报的疯子，我从见面必挑衅于他，变成再也不敢和他搭话。哥，我又喊了楚静一声。书中描写，我们石家不行是从楚静死了之后。楚静为了救我，在半年后死在了石家装货的码头。而我当时被救下来第一件事，就是找医生去看之前和我绑在一起的简宁。简宁早就被伯退带走，这惨烈的场面不过是伯退和简宁做的一场戏罢了。码头里的货物装的全是违禁品，我们石家是唯一的失败者，而胜利者吞掉了所有的蛋糕。楚静偏头看我，他瞳色很深，眸光锐利，看人的时候会不自觉带上审视。哥，我不喜欢简宁了，他在大庭广众之下羞辱我，我要和他退婚。楚静哼笑，只是退婚。我小心翼翼的打量了一下他的神色，之前闹着要跟他在一起的是我，现在又求人不在一起的也是我。我怕本就没什么耐性的楚静生气，但他肯定不会生我的气吧？他会为了我这个弟弟付出生命，也许我不应该怕他。我悄悄的往楚静旁边蹭了蹭。哥，简家面对订婚的要求时根本没有表现出不愿意，现在简宁又将一切都归咎于我身上。我之前那么爱他，只要他说一句不肯，我肯定不会强迫他。我看见楚静眼神冷了冷，又硬着头皮说道：他们俩落我的面子，哥，你要帮我找回来。楚静看了看我，又从兜里摸出一支烟，在嘴边叼着。他站起身，拾起角落里的大衣，弹了捏上面并不存在的浮尘。在家等着，简宁和我的婚约彻底解除了。楚静办事利落，向来讲究效率。我趴在床上还没彻底清醒，就接到了我那在外度假的老爹电话轰炸。我儿移情别恋了，我没回答实话，只敷衍的应和几句。要是让我这护短的爹知道我被人当众数落，说不定下一班的飞机就能看见这位石老总心急火燎的身影。于是我连忙转移话题，问出了我现在最关心的事。爸，你在那边身体怎么样？好着呢，这边空气质量不错，温度也好。你在家可要听阿静的话，他是个好孩子，不会给你亏吃的。我当然知道楚静不会让我吃亏，他可是连命都给了我，但那只是为了报答我爹对他的救命之恩。他敬重我父亲，答应过父亲对我要以命相护。他自己对我的看法，怕是只有厌恶，巴不得我离他远远的。电话在不知不觉间挂断，我正独自消化这没来由的烦躁情绪时，卧室的门忽然被人从外面打开。在我的目瞪口呆中，楚静不耐烦地看向腕上名贵手表。石哥，起来吃饭。如果我有罪，请让老天惩罚我，而不是让我在楚静玩味的目光下战战兢兢充满愧疚的吃这一顿十分合我胃口的饭。我自幼是爱甜辣口，而简宁吃惯了清淡，我这痴情小王子当然要迎合人家的口味。我们俩一起吃饭时，菜上快了我挨批，菜上慢了我挨批，菜不可口我挨批，菜太可口我还是挨批。反正在简宁的眼里，我就没有顺眼的时候。念及此，我忍不住抽了抽嘴角。恋爱脑真是人类发展史上最应该被摒弃的东西。楚静坐在我对面，手里捏着几页文件。他的西装外套早就不知道被随意丢在了哪里，内搭的衬衫袖口微微卷起，手指修长，骨节匀称。我往嘴里添了口汤。不得不承认，楚静这个人长相是真的很绝。看哪儿呢？冷淡的声音响起，我才后知后觉地反应过来，自己直勾勾的目光有多让人感到冒犯。哥，我舔着脸笑道，你不饿吗？怎么不和我一起吃？楚静将文件放在了桌子上，黑眸直直盯向了我。
你不是说过和我一桌吃饭，你觉得恶心吗？我的笑僵在了脸上。年少轻狂时，你说过多少不过脑子、伤人又恶毒的话呢？酒杯被我重重放在了桌子上，奢华的包厢里充斥着刺耳的音乐和年轻人打牌的笑叫声。我踹了一脚在我旁边深情献唱的思曲。喂，我和你说件事。思曲点点头，示意他在听，但眼睛依然没有从歌词上挪开。鬼哭狼嚎的吼出了一句令人癫狂到极点的高音。我又用力踹了他屁股一脚，终于如愿以偿的看见思曲放下了他的宝贝话筒，兴致缺缺的来到我身边。啥事？看着思曲疑惑的面容，我忽然又觉得有些难为情。是这样，我有一个朋友。是我的朋友？不是我，是我的朋友啊！在思曲了然的目光下，我硬着头皮开口。我这朋友，他干了一件让自己后悔的事。就是这个事吧？怎么说呢？他就是吧，那个什么。我当时也没想那么多，不是，是我朋友，他当时没想那么多。他就是一时神经发作，头脑发热，说了让自己后悔的话。你能懂吧？思曲拧开了瓶矿泉水，吨吨吨的喝了起来。然后呢？然后他想要得到人家的原谅啊，也不用非得取得原谅，当然能获得原谅是最好的。他就想问有没有什么弥补的方法。思曲五官乱动，表情有些乱七八糟。我知道是咋回事了，我是说你朋友，如果他真想要得到人家原谅的话，就先把面子放在脚下。你先大大方方道个歉，然后送送花呀，一起吃饭啊，时常出现在他身边啊，刷刷存在感啊，砸你多得数不清的钱啊，慢慢拉近关系。这关系缓和变得亲近了，你不是想咋弥补就咋弥补了吗？你多嘘寒问暖，关怀备至，用现在的热情融化你们俩之前的寒冰。我觉得他应该会接受你的歉意吧。我恍然大悟的点了点头，然后马上找到外套，准备去找楚静道歉。谢谢你了，好兄弟，但我还是想说，这是我朋友干的蠢事，不是我，请帮我朋友保密。说完，我马不停蹄的离开了包厢，因此忽略了后面一句。时刻真行，简宁都这么对他了，还想着去追回人家呢。下午4点半了，现在过去说不定还能和楚静一起吃个晚饭，拉近距离。我窝在会客室的沙发里，理所当然的享受着秘书姐姐们的照顾。楚静还在开会，她似乎大部分时间都很忙。我之前很少关注她，我认为我们是两个世界的人，我不去烦她，她也少来插手我的生活。但现在我改变了想法，有能力有手腕对我好的哥哥，他就是我的亲哥哥。等待的过程总是无聊又难熬，手机又在关键时刻没电，我靠在柔软的沙发抱枕上，意识不自觉变得昏沉。当我被滋哇作响的肚子喊醒时，天已经黑了很久。我捂着隐隐作痛的胃，拽下了身上披盖着的外套，黑色的大衣带着浅淡的冷香。我抬头看见楚静坐在我对面，正头也不抬地敲着电脑。找我什么事？我支支吾吾，为接下来的道歉做铺垫。上次你点的那些菜还挺好吃，我不知道是谁家的，我想来问问你。楚静抬头看我，神色莫名。他们家需要提前预约，见我尴尬又紧张，他也没有继续逼问，反而是将电脑合起，微微连起眼眸，用手指揉了揉额角，一副疲倦的样子，让我更加不知所措。道歉有这么难吗？我恨不得抽自己一个嘴巴。嘴里说那些恶毒难听的话时，倒是侃侃而谈，向被伤害的人道歉，怎么像个哑巴？我腾地一下站起身，几步走到楚静面前。静哥，对不起，我为我之前对你说的所有难听否定的话向你道歉。如果你肯赏脸的话，能不能给我一个请你吃饭的机会？楚静睁眼看我，唇角微微勾起。不觉得恶心了？我咬着嘴角。我现在只觉得之前像傻瓜肚蛋没脑子的我恶心。我带着楚静
去了一家我之前很喜欢的私房菜馆，因为楚静说他最近胃不太舒服，我担忧的替他盛了一碗汤。哥，你老不记得吃饭可不行，反正我天天也没什么事，我得监督你吃饭，你还这么年轻，胃可不能饿出毛病。楚静偏头打量了我一眼，无端让人后背汗毛直竖。我缩了缩脑袋，我是说，如果你愿意的话。许久没等到旁边人的答复，我有些丧气，我是真的想和楚静处好关系。他是我哥，是我父亲为我选择的家人，他能对我以命相护，我也愿意付出生命去保护他。我之前做了太多错事，我要尽全力去弥补，最起码不能让我俩相看两厌才是。还没等我重振信心，忽然听见楚静用很短促的气音笑了一下。那麻烦咱们大少爷了。我抬头惊喜的看向他。我的荣幸，和楚静相处起来比我想象的更加容易。虽然他看上去是个生人勿近的冷淡模样，但实际上人非常随和。具体表现在我俩一起吃饭时，菜上快了，他称赞餐厅有效率；菜上慢了，他肯定慢工出细活；菜不好吃，他打趣生物多样性；菜好吃，他吹捧我的眼光好。我穿着他帮我定制的和他一样的同款大衣，在公司楼下等他下班一起吃饭。不知不觉间，我越来越期待我们一起的晚餐时间。天空开始飘起了细碎的雪花，彰示着一年最冷季节的到来。我哈出白气，和那边喜悦于我俩终于破冰的老爹结束通话。还没等我转过身去，忽然听见尖酸嘲讽的声音：“石大少爷，你现在是又开始故技重施，找人打听我的行踪，然后堵在我的必经之路。”我面无表情的回头，简宁推着薄退，一脸高傲的给了我一个白眼。当你喜欢一个人时，他坐着抠脚，你都会觉得他大方真性情；而当你讨厌一个人时，和他处在同一片时空，你都会觉得他污染了空气。薄退依然是那父亲冷公子哥的架子，他煞白的脸上没有一丝血色。作为这本书的男主，他属实有些单薄。如果按照我的审美选男主，我绝对会选楚静，而不是薄退。薄退太瘦，而楚静身材却是刚刚好，穿衣显瘦。脱衣，薄服的脸太窄太薄，而楚静的脸型轮廓十分深邃凌厉，尤其是那双凤眼，惑人又勾人。薄退的气质太清冷，不食人间烟火，好像下一秒就会咽气。但楚静是冷漠中透着一丝痞气，有仙气又接地气。薄退咳嗽了一声，拉回了我的注意力。他看向我的眼神十分厌恶。你在打量什么？我扯了扯嘴角。打量你没有我哥长得好看。简宁像个老妈子一样，他蹲下身，温柔的整理起来薄褪带着的暖色围巾。石哥，用不着你在这里嘲讽阿退，我和你一直都没可能。如果不是你那该死的婚约束缚，我根本就不会看你这种无用的二世祖一眼。说完，他又恶意满满的冷笑。真是看你这种人一眼都嫌脏，在我像傻帽一样的上辈子里，简宁对我说的这些话可谓是稀松平常。他不怨恨想往上爬的简父，也不怨恨见钱眼开的简母，更不怨恨劝他蛰伏隐忍的薄退，他只怨恨作为炮灰难配的我。于是我拉长了腔调，笑呵呵的应着，如果简小姐还是学不会礼貌的话，我相信你父亲会很愿意和你讨论一下，简家在面对我时该体现出什么样的教养。简宁的脸因为恨恼气得通红，他似乎还想说些什么难听的话，但顾忌着家里，不得不将其咽了回去。但我没什么顾忌，我继续发泄我的怨气。既然简小姐这般受不了我，为什么之前不明摆着拒绝我呢？我记得你让我帮你引荐生意时说的可是我们迟早会变成一家人，你和我要钱时说的可是咱们俩还分什么你我。看见对面两人难堪的神色，我心里快意极了。怎么利用完我让薄退在薄家站稳了脚跟，就把我丢了？你们俩可真是王八配绿豆，般配极了。我刚刚说完，薄退那边就已经控制不住内心的火气。有些事情做出来，他们还可以告诉自己这是忍辱负重，
但是说出来可就是在打他们的脸了。他双眼一眯，反讽道：“石科，我劝你嘴巴放尊重点，毕竟现在石家当家做主的可不是当初的石老总，而是楚静。你以为还是你为所欲为的时候？他石科就算把天捅破，我也给他撑着。”我转头一看，楚静站在不远处，指尖夹着香烟，慢条斯理的吐着烟圈，也不知来了多久。见我们都将注意力转向他，楚静又狠狠吸了几口香烟，猩红的火星在渐渐变大的雪花中十分扎眼。他熟练的将烟掐灭，扔进不远处的垃圾桶，随后向我这边走来。当他在我身边站定时，我心里被简宁勾起的浮躁奇迹般的慢慢平息。我听见楚静说：“石科就是让我现在弄死你们俩。”我也绝无二话。简宁站起身：“楚总可别忘了，咱们刚刚谈成的那笔生意。”楚静嗤笑一声：“你们不是说是石科让你们来找我的吗？”简宁此时似乎已经不知脸面为何物了。若我不那么说，您的秘书根本不会同意我们上去。但这次合作是我们双方互利共赢的好机会，我们可以一起吞并码头那边的生意。您有我们的帮助，最起码可以省下一半花销。楚静揽住我的肩膀，不给对面两人半点反应。饿了吗？我老实的点了点头。我们回去吃饭。我继续老实点头。简宁见楚静没理他后，咬牙切齿瞪向了我，随后像是做了什么大决定一样，艰涩的开口：“我们可以再让一分力。”楚静拉着我往车的方向走，他的手很暖，像是冬日的阳光。我又听见他说：“对了，码头那边我楚静全要了，你和伯退半分力都拿不到。”车子启动，开往了我家的方向。自从我知道楚静一个人住会自己工作到深夜后，就热情的邀请了他搬来我家和我同住。我们现在就和亲兄弟无异吧。他罩着我，我照顾他。楚静，我闷着嗓子开口：“你不能随便杀人，那是犯法，要坐牢的。”楚静在等红灯间隙看了我一眼，随后可有可无的顿了一声。我想着刚刚简宁说的码头生意，那似乎就是上辈子楚静出事的根源。原来当时楚静和简宁能谈成合同，是有我的缘故在。那如今没有简宁和伯退插手，楚静还会出事吗？这码头的生意到底该不该做？简宁那么在意这个买卖，会让楚静安稳拿下吗？还没等我思考出个3、4、5、6、7，楚静忽然伸手揉了揉我的头，心情不好。今天哥请你吃顿好的。楚静带我来了超市。看着楚静熟练挑选蔬菜的模样，我不可置信的问道：“你会做菜？”楚静虽然没有表现出来，但我仍能感觉到他由内而外散发出的得意。你之前不是还夸过好吃，找我要店面位置？我愣在原地，原来那天的菜是楚静亲手做的。那是不是说明楚静其实根本没有我想的那么讨厌我？我欣喜的扯住他推车的胳膊：“哥，我宣布，从此以后，除了老爹，我最喜欢你。”楚静偏头看我，眼眸微微泛红，我看见他喉结上下动了动，像是有点激动的模样。楚静肯定也是需要我作为弟弟的肯定的吧？我安慰的拍了拍他的后背，我们已经消除了隔阂，迟早会变成真正的一家人。成日混吃等死，我似乎真的变成了米缸里的米虫。推掉了思渠的 K 歌之约，我窝在沙发里无所事事的搜着关于饮食的教程视频。楚静早早告诉过我，今天他有个酒局去参加，让我自己乖乖吃饭。我又不是小孩子，饿了怎么可能不会自己找饭吃？这还用得着叮嘱吗？我一边吐槽他，一边照着教程烹饪醒酒汤。哦，我热情的醒酒汤，今晚就让你来融化楚静心头的寒冰。我设想过楚静回来时的800种姿态，面对我下厨的800句夸奖，但我万万没想到楚静靠在我的肩膀上，声音黏黏糊糊，带着醉醺醺的潮气：“石哥，我回来了，你有没有好好吃饭？”我面对着恨不得将自己埋进脚下石船里的司机小李，只觉被托付了一个大麻烦。
小李声音发着抖，也不知道是被我凝重的神色吓的，还是外面汹涌的北风吹的。楚总出来时还好好的，可能是见了风的缘故，也可能是晕了车的缘故。我叹了口气，挥挥手让冷汗直流的小李离开。再怎么讨厌喝得烂醉的人，也不能让他站在门口吹冷风。我踉跄的将不知道嘟嚷些什么的楚静扶到沙发上，拧着眉戳了戳他的脸，成功的收获了一个气鼓鼓的楚静。原来楚静也有这样鲜活的表情。好不容易将楚静安顿好，我刚要站起身去端醒酒汤，手冷不丁的被拽住，下一秒我就栽倒在了楚静身上。石哥，你还没有告诉我，你有没有好好吃饭？这可能是我离楚静最近的时候，他惑人的凤眼微微上挑，显露出疑惑的神色，薄唇抿起，脸上因为醉酒的缘故浮着浅浅的粉，他呼吸间的热气似乎都能扑到我脸上。我的心跳不知不觉变得越来越快。我知道楚静长得好，他认真工作的时候，冷面训人的时候，甚至似笑非笑的时候，都格外吸引人。我嗓子有些干涩。当然吃了，你先放我下去，我要去给你端醒酒汤。楚静有些不满的撇了撇嘴，松开了一直紧紧箍着我的手。我松了口气，刚要去厨房盛汤出来，后面楚静忽然用委屈巴巴的语气开始控诉：你一定是骗我松开手，然后偷偷跑走。我知道你很讨厌我，巴不得离我更远一点。醉酒的人都这么不讲道理的吗？哥，你说什么呢？我一点都不讨厌你。楚静没再吭声，我连忙趁此机会去厨房盛了还温着的醒酒汤出来。也不知道这醒酒汤做的怎么样，有没有毒，毒昏了楚静应该也是个不错的选择，最起码能让他少说这些莫名其妙的话。我颤颤巍巍将汤喂到楚静嘴边，希望他喝了后喝一下就能睡着，但后者皱着眉头，显然不太配合。你说你不讨厌我，那就是喜欢我。我无奈的点头。是，你是我哥，你对我好，我当然喜欢你了。先把这汤喝了好不好？楚静摇头。不好。我控制住转身就走的冲动，僵硬的扯着嘴角问：那怎么样你才能喝一口？楚静默默低头想了想，随后抬头理所当然的说：你得亲我一口。我看照顾病人的那些人都是这么做的。我将碗放回茶几，往后缩了缩。算了，这醒酒汤喝不喝的也不耽误什么，他不想喝就别喝了。见我抗拒的举动，楚静眸色深了深，和他正常时似乎没什么两样，但他说话可和正常时大不一样。我从小就没被人哄过，一直都是我自己一个人。我妈死得早，我爸设局让我去打黑拳，我这样的人可能生来就不配被人哄，我哪受得了他这样？慢慢腾腾的又挪回他跟前。哥，你酒醒的时候可千万别把我灭口。我捏了捏手心，快速上前想贴一下他脸颊，却不想他突然转头。我的唇印在了他的唇上，柔软中带着丝丝红酒气息，我感觉到他伸出舌尖舔了舔，随后愉悦的笑出了声。一时间我耳边响起的不知是他低沉好听的笑声，还是我如鼓般咚咚的心跳声。我落荒而逃。我开始躲着楚静。他下班回家，我假装出门去玩，他去公司上班，我才敢摸回房间补觉。我不知道他记不记得那晚的事，但看他没什么表示的样子，我认为他应该是不记得。所以那晚因为一个不算稳的吻而心乱的只有我自己。我狠狠地捶着包厢内柔软的沙发抱枕，心里被楚静搅得乱七八糟，偏偏他本人还不知道。我揉乱自己的头发，我在烦躁些什么呢？思绪轻轻演唱完毕，坐在旁边休息。他见我的样子，默默往离我更远的地方挪了挪。怎么追不到简宁？你终于疯了？我纳闷的反问，关他什么事？但我最近确实又有些烦恼。思绪不知从哪里摸出了个眼镜戴上了，他摆出文质彬彬的样子，一脸高深莫测的说：请讲。我看他像天桥上算卦的打扮，抽了抽嘴角，虽然心里知道他不太靠谱。
但我确实没有别人能够诉说了，因为别的朋友比他更不靠谱。是这样，我有一个朋友，你别这样看我，我朋友多。你知道的，我这个朋友，他前几天和他朋友们喝酒，喝多了，俩人喷了一口，你说好笑不好笑？我干笑两声，在思绪骇然的目光下，又把干笑憋了回去。然后我这个朋友，他老是心神不宁，他想躲着另一个朋友，躲过去了之后，他心里又觉得不舒服，又想见他那个朋友。思绪的表情简直能用惊悚来形容了，我不敢继续往下说，只能含糊着问：你说我这朋友咋回事？他该咋办？思绪似乎已经灵魂出窍了。你这个朋友是喜欢上人家了吧？我不屑地哼了一声。我能喜欢上他？不是，我是说我朋友能喜欢上他的那个朋友。他们俩都是男的，这不可能，他朋友也不会接受的。思绪悠悠地说，他朋友要是接受呢？楚静要是接受呢？楚静要是也喜欢我呢？也……我惊恐地愣在原地。完了，我好像要栽了。还没等我完全接受我喜欢楚静的这个重磅消息，我那在外养病的老爹忽然给我打了电话。你记得白家大小姐白蓉蓉吗？我努力在脑海里思索了半天，大致拼凑出一个长相娇憨的少女模样。她从前经常和她父亲一起来我家做客，我对她有些印象。我爹在电话里笑呵呵地说，咱们家要有喜事了，我准备让他和楚静订婚。我控制不住尖锐的质问，订婚？谁让他和楚静订婚的？楚静愿意吗？我爹纳闷，这俩人郎才女貌的，怎么就不能订婚了？蓉蓉长得漂亮，家世也好，性格还温柔，阿静不会拒绝的。我听不清也记不得我俩都聊了什么，脑海里只循环那一句，阿静不会拒绝的。楚静喜欢他吗？和他相处过吗？他能监督楚静吃饭睡觉，别熬夜工作吗？能在他喝多了之后给他扛进房间吗？我怒气冲冲的挂断电话，也不顾身后思绪的叫喊，上车直奔我家去。我要听楚静心里的想法，我要听他自己说。晚上7点，我沉默着用钥匙打开家门。钥匙串上的挂件是我之前旅游时买的，一只小熊穿在了我的钥匙扣上，另一只小狮子被我送给了楚静。楚静穿着黑色的家居服，正端坐在客厅办公。他对衣服的样子和舒适度有着极端的偏爱，大部分衣服都是请人定做的。和我住在一起后，我也沾了他的光。外套、西装、内搭，他有的我也有。就连他身上的家居服，我也有一件一模一样的白色款，只不过尺码不同。我不想让他对待别人也这么细心细致，更不想让别人在他那儿有着比我更好的优待。楚静抬起头，脸上挂着浅淡的笑意，不躲着我了。我面无表情的走到他对面坐下。你要订婚了？楚静嗯了一声，似乎不愿多说。我将手里的钥匙重重扔在桌子上，突兀的声响让楚静挑了挑眉毛。发什么火？我没回答他，只直直的盯着他问，你喜欢他？楚静笑了，是很温柔的笑。他靠在椅背上，双腿交叠，显示出一种很放松的姿态。我该结婚了，该找个合适的人。她是独生女，家有公司有资源，和她在一起能让咱们家更上一层楼。我怒不可遏，实事不缺钱，不需要你用自己的婚姻补路。人这一辈子应该和喜欢的人在一起，婚姻不应该成为利益的载体。楚静收回了笑。可是遇见喜欢的人太难了，让喜欢的人能喜欢上自己更难，所以还不如找一个有价值的。我被气昏了头。你的意思是，现在只要能为你带来利益，和谁结婚都一样？楚静没有像我想的那样训斥我，反而是问我，石科，你知道你在说些什么吗？我当然知道我在说些什么。我走向他的位置，弯腰逼近他。楚静，那你觉得我怎么样？他有他的总裁父亲，我也有我的家族企业。你跟我在一起，我也能给你带来利益。我长得不差，出门也有很多
小姑娘追，我家比他家更有钱，更能为你带来价值。至于性格，我咬了咬牙，我性格虽然没他好，但我也有很多他不能做到的地方。我知道哪里的夜景最好看，我知道谁家的点心最好吃，我还知道你不爱吃葱花和香菜，我还知道。楚静忽然笑着将我抱到他腿上，我看见他眼里映着小小的我。他低头，属于楚静的气息将我笼罩。石哥，你是不是真觉得我会喝多？我和楚静在一起了，我爹是我俩的助攻。你从小就高不成低不就，没手腕没能力，心思清澈又蠢笨。阿静愿意照顾你，我就是死了九泉之下也安心。我呸了两句，不让他讲晦气话，挑着别的转移话题。但是老爸，你是真够前卫的。我们俩你都。电话那边安静了一瞬，父亲沉重着开口：匹夫无罪，怀璧其罪。咱们石家树大招风，我不想让你子孙满堂，也不奢望石家如日中天，我只希望你能平安健康幸福的活这一生就好。我捏紧了手机。阿静是真的喜欢你，从很久之前就开始了。我知道他的心思，所以才敢把这摊子交给他。我这身子骨自己也知道，拼死也活不了几年，就算我身体好，还能陪你多久呢？所以也是我的私心，阿静真的吃了很多苦。楚静下班后，看见餐桌处站着一个忐忑不安的身影，她像往常一样亲了亲自己心爱的小男朋友，然后在小男朋友期待的目光下洗手吃饭。小男朋友用活泼可爱的口吻询问今天的饭菜好不好吃。楚静点点头，用尽毕生所学去夸赞，只在心里暗暗疑惑，怎么宝宝做什么都是一股醒酒汤味。我和楚静在一起并没有瞒着众人，鉴于石老总的慷慨祝福，没有人对我俩表示异议。毕竟人家的父亲都不在意，谁又能去过多智慧呢？我本以为日子会这样一帆风顺的过下去，但我太掉以轻心了。当被麻袋套头击晕的那一瞬，我忽然想起来，这是上辈子楚静死的那天。码头里，简宁的神色可以称得上十分癫狂，他没有如上一世那样和我绑在一起，毕竟我不爱他，把我俩绑在一起实属没什么必要。伯退坐在他的身边，他们牵着手，爱意在两人之间流淌，真是一对颠公颠婆。石哥，你真让我刮目相看。简宁死死盯着我，仇恨让他的面容十分可怖。我挪了挪身子，换成更加舒适的坐姿。要是没有这两人的话，这个时间我应该在外面和思渠他们打牌。楚静下班后会直接来我这边接我，然后我们会去找一家好吃的店，或者楚静来得早的话，我们可以一起逛超市买我想吃的菜。楚静烹饪天赋极高，我做菜不知道为什么总有种说不出的怪味道。兴许可以把老宅里的张妈接来，反正我父亲轻易不会回来。住在这边，张妈也不知道方不方便，但真的挺馋她做的泡椒牛肉。简宁将我的脸掰正，长长的指甲划得我脸很疼。我吊儿郎当的看向博蒙，哟，包公子，你看看，你还在这儿呢，你老婆就过来对我动手动脚的了。这脚不能动确实差劲，老婆干什么都只能干瞅着。简宁扇了我一个耳光，力道之大，让他自己的手都颤抖不已。伯退嗓音冷淡，宁宁，别脏了自己的手，留着他还有用，反正他一会儿就叫不出来了。我看着简宁回到伯父身边，伸手示意，立刻就有长相凶恶的大汉拦在了我身前，像是怕我逃脱。我被五花大绑困在这里，想跑也跑不了，只能垂下眼帘，掩盖住心内的焦急。我不想死，我也不想让楚静死，我接受不了我俩不能在一起的任何结果。不知过了多久，我忽然听见熟悉的声音响起。石科呢？简宁扬声问。楚静，是你自己来的吗？借着缝隙，我看见楚静从容不迫的放下手里拎着的箱子，然后双手做投降样式举局。石科呢？简宁抬起下巴示意，我被人像拎小鸡一样拎了起来，拽到了楚静面前。托我玩月数年，
没有近视的福，我清晰的看见楚静在看到我脸上肿起的巴掌印时，面上一闪而过的杀气。别问我什么是杀气，当我知道思渠教我道歉的方法是追女孩子常用的手段时，我脸上也浮现过恨不得她死的神色。我觉得这就是杀气。简宁像电影里的老巫婆一样，又开始哈哈大笑了起来。我有点怕书里的世界即将被她统治，可没想到简宁从那大汉手里一把拽过我，将我丢到楚静身边。我反悔了，我本来只想让楚静消失在这个世界上，但石科你着实太让人恶心。既然你们俩活着是一对，那干脆死了也做一对吧。说完，他就想下令让人将我们俩弄死。千钧一发之际，码头里装了一半的货物内忽然传出异动。简宁惊恐的和伯退交换了一下眼神，他们身旁一个瘦弱的男人颤抖着开口：那里面装的都是我们用来栽赃陷害石家的违禁品，怎么可能会动呢？大大小小的货物舱门突然被人从内部推开，里面藏着的人井然有序，训练有素的形成了一个包围圈。不许动，我们是警察。楚静用看死人的目光看向简宁。我既然说过，码头的利你们半分都拿不到，我就能做到砍掉无数只你们伸向这里的手。在简宁和伯蒙放弃抵抗后，我感叹了一句：关键时刻还是要相信警察叔叔啊。楚静从后面揽住了我的腰，他疼惜的摸了摸我还肿着的脸颊，像是下了承诺一般的说：还有我。回去的路上，我好奇的问楚静箱子里都装了什么。楚静出乎意料的没有答话。我记得上辈子箱子里装着的好像是绑匪要的钱，还有刀。楚静可以选择钱让他可以远走高飞，刀用来杀我。但楚静选择了后者，他选择自杀，留我一条命。我趁着他不注意，打开了脚边的箱子，里面装着钱，还有刀。我死死盯着那两样东西，话里带着哭腔：咱们不是说好了不带有伤害属性的东西吗？有警察在，他们翻不了天。楚静将我揽在怀里，他放在我腰侧的手微微发着抖。我怕呀，我怕会出问题。我眼圈通红，拽紧他衣襟。那如果真的有问题呢？楚静温柔看向我，吻去了我眼角不知什么时候滑落的泪。我知道他的选择，我早就知道。我重新窝进他怀里。楚静，静哥，我们结婚吧。楚静将我搂得更紧了些。好啊。你还没向我求婚，你喜欢什么样子的求婚方式？难道这还需要我来指导你吗？那我每天用不同的方式求你一次，你挑着你想要的来同意好不好？你有那么多样式吗？从喜欢你的那一天开始，我就已经幻想了无数次能和你在一起的场景了。当时只以为是奢望，没想到真让我如愿以偿。